爱护台湾生态的朋友，大家好。有些事现在不做，以后也不会做了。高跷横 （Blackwing Stilt） 又名黑翅长角鱼，身长约35至40公分，展翅约69公分，重量166至205公克。高跷横的特征就是有极长的角，角呈红色，嘴细长且尖，额头白色，头部至颈部的羽色为白色，有些在眼周、头部、后颈有黑色。雄鸟繁殖羽时嘴全黑，翅和背部为黑色，并带有墨绿色金属光泽。此鸟繁殖与雄鸟类似，但背部羽色为褐色。高跷横广泛分布于欧洲、非洲、亚洲、南美洲、北美洲、大洋洲。高跷横在台湾海岸的盐田、渔温或水田、河岸等环境均有机会相遇，主要以水生的昆虫、甲壳类动物等喂食，冬天常成群活动。每年三横线7月为繁殖期，以植物的草茎为巢材，在地面营巢，每窝产卵约4枚，卵椭圆形，黄褐色夹杂黑色斑点。此雄鸟共同孵卵22至27天，幼雏为早熟型，孵化后几个小时即可走动。观赏与拍摄野生动物时，应保持适当距离，心存善念，说好话，做好事，坚持赏鸟初衷，不要捕抓，不要追逐，不要破坏，不要惊吓，不要引诱，才是正确的观鸟态度和行为。今日鸟类，明日人类。布莱克独木舟生态研究中心2023年8月11日感恩。